我应该让他帮助我，不是他打我。哦，对，可以这样子边走边走。要突然走出来好不好？你滚开！哦，你看我日式武道。看我的眼睛。喂，对不起，我真的是感谢你耶，我真的是感谢你。来吧，这才是真正跑，这是第6只，慢慢来。
开了，来这条线，死掉了，他跟在这边，我拿走了，谢谢。啊，超多只，你这么久只，那我们去睡个觉。忘记了。好，召唤这个就好，就结束了。像这一个。